你有面子吗？我有。水滴喷在脸上，哇！我的太阳眼镜真的是黑到极点。对呀、啊，我想说没有那么大太阳，我就没有涂那么多防晒，都快瞎掉了。我说，我把眼镜拿下来，我就觉得超亮，重见天日了。你也觉得超亮？你擦的是不是眼那个眼屎擦？因为我觉得什么戴眼镜都觉得很暗啊。